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辅食小铺的营养咨询师 Bonnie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，咀嚼可以提升大脑的活力哦。咀嚼这个看似简单、理所当然的能力，其实并非天生的哦，它是需要靠后天练习，从小开始训练咀嚼。且多项研究显示，咀嚼能够有效地提高记忆力以及学习能力哦。咀嚼与掌管记忆力和学习的大脑有什么关系呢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尝试过，当你的头脑昏昏欲睡，或是在处理极其复杂的问题的时候，如果这时候咀嚼口香糖，你有没有觉得会越嚼头脑越清醒的感觉呢？没有错，我们借由咀嚼来促进你不饥饿的运动，来加速脑部血液的循环。根据研究显示，咀嚼能够增加脑部血流量28%以上，可促使脑部获得更多的氧气以及养分。充分咀嚼还能促进党篮收缩素分泌，此荷尔蒙可以随着血液进入大脑，来提高我们的脑部活力，所以我们的记忆力和学习力当然也会有所增长喽。咀嚼最佳的训练时机是在6个月到1岁之间。现在来看一下家里的小宝贝是不是已经到达了这个月里的时间哦。如果是的话，赶紧添购适合宝宝训练咀嚼的食物吧。今天的视频内容还喜欢吗？如果喜欢的话，麻烦订阅辅食小铺哦，后续会有更多精彩的小视频与大家分享哦。